送别，唐·王之涣。杨柳东风树，青青嘉峪河。近来攀折苦，应为别离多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春风中的排排杨柳树，沿着护城河两岸呈现出一片绿色，最近攀折起来不是那么方便，应该是要分别的人太多。再读一遍，送别。杨柳东风树，青青嘉峪河。近来攀折苦，应为别离多。